大巨蛋漏水问题层出不穷，场内看球赛永远都在下小雨。有民众反映，台湾对韩国十二强比赛没多久，漏水从天而降，朋友的外套都湿了，我的裤子也湿掉了。换局期间，请工作人员协助。等待时被要求靠墙站，看不到球赛，一度被要求回原座位，但还是在漏水。最后换到群众走来走去的座位，影响观赛体验。败兴而归，球迷想要不被水滴到，像在抽乐透，当然会成为国际笑话。漏水之所以迟迟无法改善呢，关键的原因就在于蒋市府放水。就连韩国媒体也关注，报道比赛场地花费 1.6 兆韩元，却被市议会发现100处漏水，直说漏水原因是屋底焊接跟排水管设计不良，远雄只是拿胶带贴补，还提到远雄为了回收建设资金，对大型演唱会的兴趣远高于职业棒球赛，还没结论，台湾棒球的骄傲可能变成国际笑柄。蒋万市长，昨天台北市让人看笑话了，难道你都不会觉得不好意思吗？陈怡君也在报公安隐忧，他发现逃生梯有过期的灭火器，压柄腐蚀，外观氧化，瓶身资讯太破旧，无法辨识，质疑灭火器早已过期。接下来，我也要求体育局，不管在十二强赛事或是台风来临期间，也会在和地方工程单位随时进场去现场会勘，如果发现有漏水，就会再依合约开罚每日10万元，那最高上限就是300万。大巨蛋赛事精彩，但问题也不断，能否尽快精进改善，成为蒋市府一大考题。三立新闻，也有阿沈为台北采访报道。